清单，然后 F3 去把什么呢？商品编号加进来。好，那如果说他选了一个，哎，我们需要什么？带出这两个嘛，因为他的那个商品的这两个栏位，所以你可以用 VLOOK 函数带过来。那序号怎么办？如果说我今天序号哈，我希望它可以自动去取得编号。那怎么自动取得呢？你可以用我们刚刚教的插入函数里面有一个叫检视与参照里面的叫 row， 哎，这边有个叫 row， 按确定之后的话它是7，可是我怎么样呢？干脆减掉多少？减掉6不就好了？它不就是一的吗？啊，你把它向下填满。可是你想说序号，那老师可是它没出现，它就出现怪怪的，我可不可以怎么样？当它没出现，当它没有东西的时候，它也不要出现。那怎么做呢？一样嘛，把这个剪下来，插入函数，做什么呢？逻辑判断。做什么逻辑判断呢？如果好 if， 这个东西里面是空的，那你可以用 is blank 啦，不过我建议用这个，这个比较简单，而且比较不容易出错。如果它是空的，那我里面的东西也是空的。反之，就把刚刚的公式贴到这边来，才会显示。它没有，它就没有；它有，它就有。按确定。好，那把它向下填满。哎，有没有不出现了 ？OK， 那其他这边也是这样，点它，哎，它就出了。我你也想说，老师，可是哈、哦，我希望这个序号是4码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好像教过吧。好，在第一堂课就这样。如果说你这边需要哈、哦，把它变格式化成4码000，哎，不过零太长了，你干脆2码就好了。那可以用什么？外面再包一个什么？在第一堂课好像有讲过 ，format， 刮胡。哎，不，更正一下，这 format 是 VBA， 应该是 test 了。好、哦、，test， 逗点，2码，2码的话就是这样子，00或刮胡，也就是说哈、哦，把外面再包一个什么，包一个 test 函数，然后呢，给它的格式就是2个0，这样它就知道说哦，你是用2个0来代替2个编号，所以01、02，然后向下填满，好。这样就完成了。啊，其他的话还有就是数量啊，数量部分我也建议你用什么？用下拉清单，因为如果你要一个固定的范围的话，我的习惯是这样：假如最多5个，那你就变成清单，可以这样输入哈，1.2.3，最多5个。如果说你最多5个的话，你可以把它写成固定的，好，按确定以后的话，下拉12345。对吗？它选完，自动就帮你把它加总起来了。哇，这样的话就流程，这个完成自动输入的步骤。那再来就是保护，还有就是储存。哈、哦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哈，试一下。哦，所以要如何达到哦？那个就是说你现在的纸本呐、啊，其实我觉得哈、哦，最快的方法啦，你要让它可以达到输入自动化哈、哦，其实用 Excel 来做就非常的简单。那输入完之后哈，还可以保护，保护完之后呢，还可以帮你存起来，变成资料库的一部分。好啊，这个我想哈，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哈，恐怕今天就是先开个头，销货单的一个基本的那个自动化的界面先做出来。好，那下个礼拜哈，我们会先就接着讲，啊，把那个后面呢，还有就是说如何保护工作表啦。如何让你输入的资料可以自动帮你存起来，存在比如说销货明细某一个工作表里面，好，然后并且帮你清空，再把你的单号自动帮你加一，那你就可以再输入下一笔订单。好 ，OK， 这里的话哈，我想各位试试看，当然其实还可以跟资料库联动啦，不过这个可能是在进阶课程里面才会提到。比如说你今天自己作业，那可能很多人都同时做一件同样的事情，下班的时候是不是大家都汇整到资料库？所以你会有汇整到资料库这种需求的话，啊，不过这个部分的话，这个也许我们在入门课程里面没有办法提到，
那也许在进阶课程里面呢，会再提到有关如何让你的 Excel 跟资料库啊，资料库我是用 SS 啦，那如果你用别的资料库，当然观念上也是雷同的哈，也可以把它做一个每一个前台人员的资料整合的目的。OK。